欢迎你来到全国排名前10的牛排馆，BB 9300。带股吸冷，能出了吧？刚开始吃牛排，接受不了5分熟，到底该怎么办？是不是就与牛排无缘了呢？我从事这个行业这么多年，见过各种各样的顾客啊。不瞒大家说，几乎绝大多数的顾客在刚开始接触这种半熟牛排的时候，内心都是抵触的。其实我们中国人吃牛排最大的心理障碍就是我们从小到大不怎么吃半生不熟的肉类。当你突破了这道心理防线之后，你会发现，我勒个去还是半熟好吃。每个人对于饮食习惯的建立，他是从小养成的。你就比如说现在的小孩，他从小就吃披萨饼、吃意大利面、吃牛排，那么这些美食就会伴随他一辈子。成年以后再去接触5分熟牛排，那么这种饮食习惯的壁垒它就会出现。你可以尝试的，比如说闭上眼睛，不要去想它，吃在嘴里，只是单纯的感受一下它的口感和味道。你看看能不能做到。如果你短期内能做到，你可能就很快就能突破这道心理防线。那么3分熟、5分熟的牛排对你来说就 so easy 我觉得既然我们要尝试去吃这种我们从小并不吃的菜肴，我们就去慢慢的去习惯、去适应它，而不是说去抬杠这个就没有意思。当你有一颗开放的心态去适应全世界不同的美食形态的时候，你会发现你打开了一扇新的窗户。女粉丝给我写了一个，小纸条当然没有什么别的内容就是解释越描越黑呀，感觉。除了经营牛排馆之余呢，每周24日晚上9点以后，我会在抖音来直播。直播的主要内容就是销售我们餐饮端的牛排原料我给我直播间的定位就是批零兼营，就是你在我直播间买1条牛排的价格，就相当于去批发市场买整箱批发的价格了。